妈妈是白又瘦笨蛋美女主播，为了博眼球，她联合超雄继父直播撕开我的高考档案袋，将里面的所有文件付之一炬。他们满眼恶意，以为我会像往常一样崩溃痛哭，谁知我却学着他的样子，嘟着嘴笑得前仰后合。撕得好，再撕小些，好听，真好听，妈妈真厉害。我也要向妈妈学习，成为哥哥们喜欢的可爱宝宝主播，不就是装傻白甜吗？我也可以。不过妈妈，这辈子轮到你下地狱喽！直播间的哥哥们，快看，这是我女儿的高考准考证哦。宝宝很好奇里面都有什么呢？天啊，好丑的坦克母恐龙！嘤，这不是宝宝的女儿，宝宝害怕。我被噪音吵醒，眼前漆黑，头脑刺痛。上一秒，机器钻头掉落压断我手臂的痛苦还残存在脑海里。我费力睁开眼，却看到自己好端端的待在房间里。床上我的书包大开着，里面的各种证件文具稀里哗啦滚了满床。此时，妈妈正拿着我准考证上肥胖油腻到不忍直视的照片，对着镜头嘟嘴卖萌。哥哥们，猜猜我和照片里的人谁是妈妈，谁是女儿？这熟悉的一幕让我毛骨悚然，瞬间坐起身，看向墙壁上的闹钟。现在是刚刚结束高考的2周，我重生了。我猛地站起身，一旁妈妈见我醒了，镜头立马对准我，还不忘继续和直播间里面互动。哎呀，哥哥都猜错了，其实我才是妈妈，这位才是我的女儿了。女儿，快和直播间的哥哥们打个招呼。镜头之外，他举着照片挑衅看向我，一旁继父也蠢蠢欲动。刚刚就是因为我护着书包不让他们抢走，被他甩了狠狠一巴掌，脑袋磕到床角晕了过去。现在他冷漠地盯着我，只要我对妈妈出言不逊，他随时准备再上来将我摁倒。背后沁出冷汗，这场景和上辈子如出一辙。上辈子，妈妈嘲笑完我准考证上的照片后，又盯上了我的高考档案袋。他不顾我的苦苦哀求，一把拆开，把里面所有的文件都撕毁。我崩溃哭泣，嘶吼着要抢回来，他却嘟着嘴和继父抱怨说我吓到他了。为了惩罚我，继父将我锁在屋里不给吃喝，直到录取结束新生报到才把我放出来。多年辛苦努力付之东流，我没有学历，只能进厂打工，浑浑噩噩被厂里老化的钻头砸中悬吊一整条右臂，最终因付不起要钱，在剧痛感染中痛苦死去。而爸妈去工厂闹了一通，拿着用我命换来的补偿款吃香喝辣，甚至还换了新的房子。想到这些，我恨得牙根发痒，仇人就在眼前，我恨不得现在就扑上去撕碎这对狗男女。可是不行，我现在还没有足够的力量去和他们对抗。上辈子惨痛的经历提醒我，在自身弱小的时候硬碰硬，不但报复不了人家，反而会让自己前途尽毁。我深呼吸，拼命忍下恨意，再抬头，扬起一个人畜无害的笑。直播间的哥哥们好呀，我是小听，以后我会和妈妈宝宝一起在直播间陪伴大家，请大家多多关注呀。妈妈和继父对视一眼，神情诧异，我在内心冷笑，既然老天让我重来一次，我一定要让所有伤害过我的人都付出代价。妈妈看我没有如她意料中暴起，不满地瘪起嘴，她低下头又去包里翻找，果然和上一世一样，她盯上了印着重要文件请勿打开的高考档案袋。妈妈眼睛一亮，一把抓在手里，这是什么呀？是宝贝女儿的档案袋吗？上面印的字是什么呀？宝宝看不懂啊，她苦恼地捶捶脑袋，跺跺脚，哎呀，不管了。小听的档案袋里有什么小秘密呢？宝宝好奇，嘿，宝宝拆开了。他嘟着嘴，故作俏皮地对我眨眨眼，眼神里是明晃晃的恶意。他并不知道这个档案袋是什么，但能被我小心地收在包里，对我来说就一定无比重要。毁掉我看中的东西，看着我发疯崩溃，一直是他直播的流量密码。爸爸爷爷再次伸出手握上我的肩膀，准备在我抱起时随时按住我。毕竟按照我以往的性子，现在应该会大惊失色，想要不顾一切抢过档案袋。我之前数次，乃至于上辈子的今天，也都一直是按照他们心意挣扎嘶吼，愤怒痛哭到面目狰狞。妈妈会趁机把镜头对准我的丑态，她自己在呆萌天真的入镜和我做对比。可这一次要让他们失望了。我面对镜头，满脸期待地看着妈妈，一点一点撕开档案袋的封口，甚至嫌弃她动作太慢。在她撕到一半时，握住她的手，利落的整个撕开。妈妈被我突如其来的动作惊呆了，居然一时愣在那里，惊疑不定地看着我。我恍若未觉，甚至继续抓着妈妈的手，将档案袋头朝下，将里面的所有文件都抖搂出来。档案没了还可以补办，但我一定不能再让自己被关起来，陷入上辈子的绝境。感受着肩膀上继父抓我的力道松了一些，我轻轻舒了口气。果然继父最吃傻白甜这一套，吃软不吃硬。我不再像上一世一样和他硬碰硬，他反倒暂时不会对我动手，但是这种程度还远远不够安全。我学着妈妈的样子，嘟着嘴，捡起文件们一张张的对着镜头展示。哇，哥哥们快看，这是小听初中时候的成绩单，这是高中时候的哦。我鼓着腮帮子，晃着脑袋，甜甜地笑着，一张一张展示下去。直播间里渐渐涌进来和以往不同的观众，他们在下面评论，惊叹于我接近满分的成绩。有人开始谴责妈妈荒唐的行为，这个自称宝宝的脑子有病吗？明晃晃的请勿打开，他是一点看不到啊。喂，大妈，当初扫盲是不是把您落下了？您不会觉得光文盲很可爱吧？一大把年纪了和女儿搞雌竞，老黄瓜刷绿漆，女儿有几颗痘也还是无敌可爱。醒醒吧呀喂！妈妈脸上的笑几乎要维持不住。高考完2周的时间，我控制饮规律作息时，之前高考累积的青春痘慢慢褪下，现在虽然还有些微胖，但已经隐约能看出是个美人坯子。直播间里已经开始有人夸赞我身材好，我特地找出夸我身材好和针对妈妈长相的弹幕大声念出来，读完还娇憨的吐吐舌头。哥哥们别这么说了，不然妈妈宝宝要掉小珍珠喽！妈妈给继父使眼色，想让他收拾我，但继父居然没有选择立刻对我动手，而是也在暗暗地打量着我的身材。于是妈妈更气了，她撞开我挤到镜头前，抢过我手里的成绩单，刷刷几下撕得粉碎，纸片纷扬洒下。我愣怔了一下，缓缓低下头，见我终于有她想要的反应，妈妈的嘴角重新有了笑意，她清清嗓子，挽着我胳膊不起嘴。哎呀，宝宝不是故意的啦，宝宝只是觉得撕纸的声音很好听，女儿不会生气了吧？谁知下一秒，我却是拍着巴掌，重新昂起了脸上满是笑意。撕得好，再撕小些，好听，真好听。妈妈愕然地停下动作，惊疑不定地看着我，我满脸真诚，抓住她的手。妈妈，我觉得您说的对，学习有什么意思？我要以您为榜样，以后也做哥哥们都喜欢的网红。说完还目光闪闪地看着她，妈妈嘴巴张合几下，笑脸几乎维持不下去。我学着她刚才的样子，将成绩单一张
张张撕碎，甚至碾过继父嘴上的香烟引燃，一把火烧了个干干净净。一片火光里，我拍着手嘎嘎笑，妈妈却在微微颤抖，甚至伸手摸了摸我的头。小听，你是不是哪里不舒服啊？我内心冷笑，原来他也知道他的行为有多离谱多过分啊！但表面上我神色如常。是呀，宝宝妈妈快替直播间的哥哥们听听。小听的心慌不慌？我扭着屁股，娇憨着抓住他的手。妈妈敷衍着娇笑两声，很快关闭了直播。继父看我的眼神愈发晦暗不明，对妈妈撒着娇拽走。临走前，他用目光狠狠瞪了我一眼。等屋里重新只剩我一个人，我终于慢慢放松下来。我的猜测是对的，妈妈一直坚持白幼瘦，离开了继父，她并没有什么战斗力，而继父游手好闲，超雄能打，伦理观念淡薄，没什么本事，却最享受异性对他的追捧。他最讨厌不顺从的女性，所以上一世对我非打即骂。而恋爱脑又白又瘦的妈妈可以满足他征服的快感，他也情愿被妈妈引导攻击我。这一世彻底逃离前，我要尽量避其锋芒，哪怕是必须做出一些自己都厌恶的事。晚上，我特地做了丰盛的一桌菜，我一个劲给继父夹菜，还故意晃着脑袋卖萌，大鱼大肉在他盘子里垒得高高的。继父受用极了，一个劲表夸我懂事，场面一派和谐。妈妈在一旁吃醋了，继父给他夹菜他也不吃，只挽着继父胳膊夹着嗓子抱怨，人家还是个宝宝，吃不了这么多了啦，人家要亲亲老公给拿宝宝碗。继父宠溺地摸摸他的头，去取了一只蘸饺子醋的小碟，将自己盘子里吃剩的菜拨到里面，凑成一小碗递给妈妈。妈妈咯咯笑着，冲我洋洋得意，这是亲亲老公专门为我做的，证明我是他心里永远真爱的宝宝。那做作的样子让我一阵反胃，我反复跟自己说要忍住，酝酿好情绪。我站起身，也去厨房取出一样的小碗，做出期待的样子，对继父扑闪着眼睛。爸爸，小听也要吃宝宝碗，爸爸也疼疼小听吧。妈妈表情一瞬间僵住，继父反倒是很开心，甚至受宠若惊。两个女人为了他争风吃醋，他喜闻乐见，他不顾妈妈的愤怒，立马挑鲜的饭菜也给我制作了一份和妈妈一样的宝宝碗，甚至还亲手包了一只大虾放在最上面。我故作惊喜，开心的连蹦带跳。哇，小听谢谢爸爸，甚至吃的时候还像小孩子一样吃的满嘴都是。继父目光炽热，伸出油腻的手帮我擦掉唇边饭粒，我仰着脸一动不动任他擦掉。妈妈气到筷子甩，进屋生闷气。继父终于回神，赶紧上去哄他。两人一离开，我立刻收起了那副做作痴傻的样子，表情一片冷漠。这样的招数不会长久。继父整日瘫在家里，靠妈妈直播养他，即便他一时被我蒙蔽，为了钱他也会很快清醒过来。而且继父比想象中还要禽兽，我得尽快离开，我还需要拿到一个东西，同时也需要一个能让他们狗咬狗的契机。想到上一世我灵魂状态看到的一件事，我唇边勾起冷笑。妈妈呀，你一直夸要亲亲老公身强体健，不知道他那沙包大的拳头落到你自己的身上，你又能承受几拳呢？第二天我起了个大早，扎着双马尾辫，化了个无比优态的妆容。妈妈正和继父靠在沙发上，你侬我侬的共讲一个贯通小笼包。我笑着走过去，站在他们跟前，在他们亲吻到拉丝的时候，抠着手自言自语：爸爸真优秀，我要是能找一个爸爸这样优秀有男子汉气概的男人当老公就好了。继父终于停下动作看我，我现在的妆容和妈妈昨晚直播时候的一模一样。妈妈脸上的笑容出现裂纹，继父看向我的目光更深了。我和他们说我不读书了，今天要开始打工。妈妈说的对，学得好不如嫁得好。妈妈当初是在哪里认识爸爸的呀？小听要向妈妈学习，加油，小听加油！我扭着屁股嘟着嘴，继父温柔地笑了，甚至还给了我几块零花钱。走近拍了拍我的肩，目光在我胸部停留。妈妈见状，赶紧将我拽开推出门，目光怨毒：我和你爸爸那是一见钟情，你要找男人自己出去找。我了然的点头，再次对他们甜甜一笑，离开了家门。上一世，我从昨晚开始就被他们囚禁，直到尘埃落地都没能走出那扇门。而现在，我成功的站在阳光下，深吸一口气，我火速卸掉妆容，联系了之前的班主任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